什么玩？那叫做红马山。这红马山吗？哦，西尾红马山。这不佫不是粉山，我叫是粉山嘞。食足水啦咧。看足水食。等哦，你敢讲唔食？你敢讲唔食？歹食啊，真是歹食啊！这红马山大尾真好食咧。我你鸡仔抓着迄4、5斤的、4、5公斤的，还真贵的，真好食啊！哦，最大的8斤哦。我真出鱼啊！哦，弄到。系啊，弄啊！我现在真好食，我现在食红马山的。鸡肉米烧汤也好食，马山鸡米烧汤也好食。无变小，这边40块，对啊，哦，无知人在播。我那边拢嘛钓迄转来的，水红去打的。哦，水红去阮那边。拢在鸡仔路钓啊。系啊，特别硬笨。伊拢钓鸡仔路甲乌鱼胶啊。啊，阮职工早就无做啊，我早金龙区了。搁是花路，搁相亲，放较出。放较出的哦。坐尾啊，几水的？哇，水啊！三尾。真的是老行都要吃啊，顺的就好了嘞。最大，你也坐尾去。我看到你。哦，谢谢。
若要熬是嘛是爱慢慢教你呢。若即摆食的时阵吼，伊咧食的时阵，你就用手慢慢啊教5、6个啦，无食就拿起来。伊熬伤久伊歹落顺。咱教伊嘛会哪蹦？嘿，哪教伊嘛哪补。但是哪教的时阵爱教正慢安尼啊。哦。啊，伊甲一个用程，差不多2、3米啊过伊就袂搁补啊。哦。两尾哦。这干不要吃。哎呀，好了，当出来啊。广钓鱼啊，那个鱼先拉上来，鱼谁的？你先拉鱼。两尾的呀，捌铁款，可能老头，那就6尾。三尾，3尾哦，水。